我是皇家流落在外的真公主。父皇找到我时，我正拿着木簪戳瞎了试图将我迈进青楼的养父，鲜血喷涌而出，溅在我的脸上。这事儿被太后得知，我以为她会责备我，没想到她轻扣茶碗。这才是我皇家的公主，心狠手辣，不似那些狐媚作态、整日柔弱不堪的东西。我看着跪在太后面前的假公主，心想着以后的日子你怕是不会好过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李长瑜在大殿上发疯了似的向我扑来，长乖我，却被我用手挡下，反手扇了回去。我这么多年在外漂泊，时常与乞丐流民争夺那点吃食，何尝会怕她这样娇静的公主？我冷眼瞧着她，怕又是熟悉的一幕，又来又哭。我不耐烦地撇了撇嘴，请父皇、皇祖母、母后为我做主。李长瑜边说边忙着擦拭着脸上的眼泪，那一双水汪汪的大眼布满血色，叫人看了心生怜惜，就好似我那同父异母的三皇子殿下李长庆。他几步走上前，将跪坐在地上哭得梨花带雨的李长瑜护了起来。妹妹并无此意，你何必咄咄逼人？言语伤人心，还望小娘子切勿再出口伤人。我扑哧笑出声，随即眼神冷了下来。三殿下慎言，本殿乃当朝公主，是父皇微服出行寻得，后有皇祖母做主将我接回，合情合理，如何伤了他？若是因我说了实情，便是伤人，那日后御史台言官谏言，父皇听是不听，采是不采。我知你与李长瑜相处15载，身边的黎奴养久了，无论死伤，且得伤心月余，更何况是人呢？可我身份不假，当年的接生婆还留有一人，皇祖母身旁的李嬷嬷亦可佐证。一只猫在大殿末端的五皇子跳了出来，三哥，面前这位才是我的大姐姐，李朝的嫡公主。李长瑜还霸着长姐的名字呢。三哥，你可不能好赖不分。说完像小猫似的又窝在我身后。李长庆面露愠色，正要开口辩驳，却听上方坐着的太后开怀大笑。小丫头虽在外流落多时，这份气度也不愧是我李家的人。老三，让你长姐回宫是我老太婆的意思，不必再多说。李长庆脸色不太好，皇祖母既然发话了，孙子自当遵命。话虽说得漂亮，语气却不大情愿。李长瑜见唯一向着他说话的三殿下也败下阵来，脸上顿时白了一片，他跪行朝父皇的方向，抓着他的衣摆。父皇，我是母后亲生的没错，先皇后生产困难，诞下姐姐后便撒手人寰。我母亲上是贵妃，我也未足月，我如何知道？如今姐姐平安归来，名字、身份我通通都可以还给她，只求姐姐不再怪罪于我。坐在右侧的皇后心疼至极，自己女儿被一个小叫花子羞辱，叫她如何不恨？只是那老钱婆护得紧，她贵为一国皇后，岂能在此时有失偏颇？我看着李长庆与皇后的脸色变化，好似上元节绽放的烟花。走到李长瑜跟前，抬起他的下巴。当年我母后为何难产，诞下我便血崩而归。你母亲以妾妃身份生下你，却占着我嫡公主的位置15年，你承欢父母膝下，我却孤苦伶仃。你安享富贵斩尽梳妆，我却饱受饥寒，沦落到与狗争食。这点羞辱才到哪儿？你不会真以为我不知道我娘到底是如何去世，我又是如何流落到宫外的吧？还有你的真实身份，你是我李家的人吗？此话一出，李长瑜也不哭了，只是死死咬住嘴唇。我嗤笑一声，将他扶了起来。接下来好好当着你的二公主，我要你亲眼看着你的母妃、你的哥哥是如何被我踩在脚下，永无翻身之日。李长瑜抓着我的胳膊，咬牙切齿道：我要杀了你，你这贱人！我巧妙地躲开。走来走去的父皇这会儿倒是清醒了，轻飘飘地叫来金无畏，待二公主先下去，五指不得出。此令一下，三殿下又想开口，被皇后的眼神按了下去。皇帝此刻有些尴尬，他很少在自己亲娘的殿中无话可说，于是又轻飘飘的一句：母后，儿臣还有要事处理，就先行一步。皇后与太后本就婆媳不睦，也跟着告辞。三皇子走时，恶狠狠地瞪了我一眼，我也不甘示弱地回瞪回去。待众人走后，皇祖母伸手招我过去。
这么多年过去了，祖母终于见到你了。我伶俐地走到他跟前，瘦得跟小猴似的。太后摸了摸我的脸，可有名字？圆儿，团圆的圆。圆，好字。为何叫圆？可有出处？我耐心解释道，是南边方那一位教书先生给我取的，因我时常抢他的饼吃，后来他识得我，觉着我吃饭的态度极为勤奋。啥？太后难以置信地看着李嬷嬷，仿佛戴上了痛苦面具，随即深吸一口气，艰难挤出一个笑容。你既已认祖归宗，这名字也得改。李长瑜的名字你叫不得了，我也不甚喜欢，不如就叫李长元如何？3个字在嘴边反复念了几遍，笑着看向太后，都听您的。太后满意的点头，拉着我的手笑得跟朵花似的，眼神也愈发慈祥可亲。李嬷嬷已叫人给你收拾恭寝，你晚间来皇祖母这儿用饭，正好跟皇祖母好生讲讲这些年你都经历了何种趣事儿。我心下，果然皇宫内八卦不多，看把皇祖母着急的。李嬷嬷在前带路，带我一只脚跨入宫门。院前有一棵夹竹桃树，生得郁郁葱葱，可惜还未到花开之时。这寝殿园是我母后居住，母后过世后，皇祖母一直阻拦继后入住，父皇也只能作罢。李嬷嬷吩咐工人定要好生伺候，她向我告退，并说晚膳时再来传唤。我站在寝殿前有些发愣，一个鹅蛋脸的宫装婢女道：殿下发什么呆呢？天界富贵，奴婢这就领殿下四处转转。我瞥了他一眼，这里是我家，今后看的日子还多，现下不着急。那婢女慌忙下跪，生怕再说错话。我挥挥手，本殿乏了，除了你去殿外候着，其余人都下去吧。是。耳根子总算清净了。我合衣躺在铺着云锦绒被的大床上，放下用香云纱制成的帷幔，头深深埋进被子里，心中百感交集。上一世的经历如今历历在目。重生前那会儿，我已被养父高价卖给了青楼，老鸨见我颜色好，一心想让我出赐的一个高价。等了许久，总算等着了上等贵客。我的父皇，他见我眉心一点红痣，心生疑虑，便问了我许多事情。我如实向他说来。3天后，他接我回了宫，恢复我嫡公主的身份，并将我赐给金科探花郎。原以为入了宫，找回亲人，日子就会好起来，却不想还有一个李长瑜处处与我作对。他皇家贵胄出身，教养好，长得好，站在那里便光彩夺目。与他相比，我黯然无光。出身市井的我，没有良好的教养，整个人也畏畏缩缩，难登大雅之堂。继后是他的生身母亲，每他发难于我，我都处处忍让，因顾及着我的同胞哥哥太子殿下。李长瑜与继后忌惮我的身份，时不时地叫上京中贵女当众给我难堪。流落青楼与狗争食的事情接连被捅了出来，彼时我还不知继后是那样一个蛇蝎妇人，我只当她是为女儿出气，因我的出现坏了李长瑜的上好姻缘。那探花郎原是李长瑜的婚事，李长瑜眼见我就要抢走他的良人，他买通了我宫中2名婢女，骗取我的信任，说邀我一同散心，叙说女儿家的心事。彼时的我很激动，以为上苍总算还是眷顾我，虽说是不同的母亲，但总算也是我的亲人。我酒量不浅，只是小酌了几杯，便头晕眼沉。醒来后，我与太子哥哥同在一个床铺里，榻下还有3名赤身裸体的小官，兄妹乱伦。朝野上下一时传开，言官弹劾不止。父皇震怒，为保全皇家名声，废太子，逐出东宫，即刻启程去偏远封地。我则被迁出母后宫中，幽禁偏殿，无旨，终生不得出。李长瑜婚后归宁，作为胜利者的他，自然是马不停蹄地赶往我这里炫耀。他叫来身边侍女将我捆住，用擦了公桶的布堵住我的嘴。李长瑜说着自己母妃是如何步步为营，爬上今天的位置，就连我母后的死境也与他母亲脱不了干系。他说完，不忘抬起我的下巴，给我致命一击。听说前太子，哦，不对，应该是景王殿下，去封地的路上偶遇叛贼被挟持，我三哥奉命出兵平叛。只可惜啊，来晚了一步，景王被叛贼首脑扔下悬崖，死无全尸呢。
偏殿人稀，只有他的笑声回旋在我头顶上方。我拼命挣扎，出口止于呜咽声。眼下是猩红一片。他踏出偏殿，身后是3、5成群混作宦官的侍从。事后我被挑断了手筋脚筋，我的眼里死色一片，只是喃喃道：李长瑜，下辈子我母亲还有哥哥所承受的痛苦，我一定让你们加倍奉还。或许是老天见我这辈子太苦太冤枉，给了我重活一次的机会。重生之后，我醒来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找到了南边那位给我取名的教书先生。他原是太子太傅，因妻子过世而辞了官。我告诉了他我的身世，并找来了太子哥哥。我告诉了太子哥哥事情的真相以及将来会发生的事情，并请他暗中保护，因为我必须让自己身在青楼，让父皇亲自救下，这样父皇对我的愧疚才会在看到我境况的时候达到顶峰。父皇比我想象中来得快，在向他诉说了我的经历之后，他沉默了许久，只是让我等着。在我被找到的第2天，太子哥哥将卖我的养父亲自提审，不曾想他竟是继后身边的2等宦官徐公公。在哥哥的酷刑之下，徐公公招认是继后指使他将出生不久的我掐死，只是他当时心软，没能下得去手，思前想后，又怕此等大事继后会将他灭口，便将我偷偷带了出去，好让继后有个把柄留在他手中，无法出手杀他。我叫人带话给哥哥，叫他问出先皇后的具体死因，哪怕是一点线索也行。接下来就是静待父皇上门领我回宫。我的泪滴在锦被上，这一世我的哥哥，我一定要守护好他。养足精神，换了身衣服，等着去陪皇祖母用晚膳。我看了眼还后在殿外的红衣宫婢，叫红莹，是李长瑜从小长大的贴身婢女，只不过在我进来之前就被安插在这院内等我。上一世是他向我伸出双手，成为我在这深宫内第一位彻底接纳我的人。在我被赐婚前夕，我将他托付给哥哥，不想他随我应妾，是他给哥哥下药，将我与哥哥推向万劫不复之地。温暖的刀子捅起人来，也叫人疼得厉害。不过现在正是用它引出鱼儿的好机会。殿下这是要去哪？不如带上婢子伺候殿下。我饶有兴趣地看着他，笑道：你这奴婢好生有趣，本殿去哪儿也是你能问的。红莹愣了一下，再次跪下。我言语冷漠，宫内管事姑姑何在？1年长宫女上前向我行礼。我莞尔道：你来教教红莹姑娘规矩，来宫里是当差，不是给我当祖宗的。管事宫女上前就是给红莹几个巴掌。红莹嫩白的脸蛋立刻起了红印。赏。我满意的点头，话锋一转，不管各位都是从哪个宫中过来伺候的，既到我宫里就得守我的规矩。想必来之前都打听好了，想我从市井中被找回，好糊弄，就懈怠于我。正因长于市井，习惯了睚眦必报。诸位若真拿我当主子，尽职尽责，本宫也绝不亏待。待诸位姐姐年满出宫，必为其觅得良婿。我苦口婆心说了半天，希望下面的青梅能够迷途知返。毕竟上辈子她最后投井于我身死后的那口井中，我不知道她是出于内疚，还是为了保证老母与幼弟的安危。也是个可怜的女子。青梅，随我去见哥哥。见我叫了她的名字，她躬身小心上前轻托住我的手。我走在最前面，身后是浩浩荡荡的一群人，就像上辈子我进宫时李长瑜那样。他是被悉心呵护的花朵，而我是从地狱归来的恶鬼。哥哥，我在东宫门前小心翼翼地唤着李长觉。面前的男子面如冠玉，与我的长相有着8分相似。李长觉正端坐着，手里拿着本书。听见我唤他，李长觉起身将我迎了过来。他面露喜色，言语中带着哽咽：你真是我的妹妹。他拉着我左看右看，你出生那日我随同父皇南下，回宫却听闻你与母后的噩耗。我当时只恨自己没能陪伴在母后身边，我心中一激荡难耐。我的哥哥，当朝最尊贵的太子，上一世却是那般惨状。我抓住他的手，示意旁人退下，却唯独留下青梅。哥哥，徐公公如今在何处？总觉得徐公公还有事情没有跟你说，
我一直怀疑当年母后难产另有人所为。事后身旁的产婆、太医乃至周围伺候的人全都被打发出去，有的告老还乡，有的客死他乡，有的被调离戚无功，实在过于蹊跷。还望哥哥再次提审于他，任何蛛丝马迹都不能放过。你尽可安心，这些都由哥哥来办。在外头吃了这么多年的苦，现下咱们兄妹团聚，哥哥会保护你，不再让你受到伤害。哥哥，还有一事。我说完这些话后，看向目光流连在哥哥身上的青梅，若有所思。我宫里头伺候的人实在太多，这次来东宫就是将这个侍女留于哥哥宫内。李长觉心领神会，都听你的。青梅上前跪下，可是奴婢奉命侍奉殿下。我淡淡的瞥了一眼青梅，你母亲与弟弟的事情我会处理。你在太子殿下宫中侍奉时，好生想想你到底应该效忠何人。青梅吓得小脸都白了一圈，结结实实在地上叩头，奴婢不敢对太子、公主殿下有二心。是二公主殿下抓了奴婢父母，威胁奴婢，让奴婢去殿下身旁监视，随时会报于他。奴婢母亲年纪大了，弟弟还年幼，家里就只指着奴婢在宫中当差的月钱过活，求殿下可怜奴婢。我将她扶起，青梅，你是好姑娘，让太子殿下收你于宫中也是为着保护你，我怜惜你，自会救你家人于水火。解铃还须系铃人，若要揭露当年之事，还需青梅这个关键人物。青梅的母亲、弟弟被李长瑜藏于何处？上一世他是听到哥哥的死讯后投井身亡，必是李长瑜与他说了什么。此时殿外传来一刺耳男声，皇后娘娘有请公主殿下前去子无宫。李长觉不曾抬眼，便开口怒斥：哪个不长眼的奴才，没看着本宫在与公主殿下叙话吗？殿外内患连忙跪下，头埋得极低，禀太子殿下，奴才是子无宫的周全。李长觉脸上嫌恶的表情转瞬即逝，原来是周公公啊，该长员亲自去拜见，怎地能母后亲派人来请？嘴上答应，步子却没挪动，生生让周全在外跪着。我心下好笑，公公起来吧，这就随公公去拜见母后。李长觉不放心，也想一同前往。我轻拍他的手，让他安心，哥哥若实在不放心，借几个身手好的金吾卫给妹妹使使。青梅轻轻靠近我耳旁，说：殿下小心红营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。去往子无宫的路上，我一时有些恍惚。上一世我晨昏定省无一日例外，皇后喜欢让我在外候着，既不召见，也不让我随意离去，只是不断让身旁嬷嬷出来让我稍安勿躁。在日头下站久了，难免头晕目眩，他这才让我进殿请安。那时只以为宫规森严，皇子公主更是。在这偌大的宫墙内，我害怕被那些奴才耻笑，丢了哥哥以及皇祖母的脸面，时常隐忍。如今我归来，怕是不会再让皇后搓磨。到了子无宫殿外，周公公正想让我候着，等皇后传召。我目光一凛，冷言道：公公怕是吃酒吃糊涂了，他是继后，我是嫡公主，皇城是我家，什么时候我在自己家里闲逛，还需殿外等候？公公规矩倒是比我还大。来人，将周公公带下去，好好学习下规矩。身后的管事嬷嬷领着2个年轻的金吾卫出现在周全的身后。周全连惊呼的声音都发不出来，就被带了下去。子无宫外的一众宦官侍女个个噤若寒蝉。我自顾自说着，这个时辰了，想必母后已经醒了，我进去等。大摇大摆来到皇后的寝殿，见着她身后的周嬷嬷正用篦子轻轻按压在她乌黑柔顺的头发上。我接过周嬷嬷的篦子，出现在镜中，用篦子一点点按压她的头部。她睁眼看见是我，立刻端坐着，语气不善：未等通传私闯本宫寝殿，真是宫外长大的野孩子，一点规矩也无。周嬷嬷拉她出去。我扑哧笑出了声，将她按坐在椅子上，拔下头上的簪子，有意无意地划过阮静怡那张保养得宜的脸蛋，眼神示意周嬷嬷敢靠近的话，就将她的脸蛋划花。母后有句话您可说对了，野孩子有娘生没娘养，自然没规矩。我话音一转，细写地看着铜镜中她咬牙切齿的模样。今日来的匆忙，只有薄礼一份献给母后，望母后见谅。带上来。
管事嬷嬷带上浑身是伤、脸蛋高肿的周全。周全跪爬着去阮静怡面前，抓住她的衣摆，拼命想说着什么，可咿呀呀半天，地上都是他嘴里流出的血。阮静怡满脸惊愕：“李长元，你敢对我的人动刑？你不怕我将此事告诉你父皇？”我用手将他的脸摆正，俯下头在他耳边轻声说：“阮静怡，醒醒吧，还当这是你宰相府呢？看清楚，这是李家。你在我家霸占我娘亲的位置，你女儿占着我的位置，心里是不是还盘算着何时让你儿子顶了我哥哥的太子之位？你弟弟在外侵占良田，抢民女为妾，玩腻了又将人卖至青楼，这事儿你帮着掩盖了多少？相府又掩盖了多少？我手里可握着你弟弟的把柄，你女儿如今被关禁闭，我捏死她如同捏死一只蚂蚁。你敢？常瑜可是我的女儿，是本朝的二公主。”阮静怡眼睛像淬了毒一般瞪着我，我觉得好笑。哦，是吗？要不要试试看？出了紫梧宫，听着屋内碎瓷器的声音，我心情大好。一旁随侍的大宫女乐离是皇祖母指给我的，她上前扶我：“殿下如今锋芒毕露，那些贼人定会耐不住性子，殿下定要小心。这盘棋只能落子无悔，既然群狼环伺无处可逃，那就与他们斗个你死我活。”来到皇祖母处，两人用膳完毕后，正值其对弈。这个老太太真是个奇人，从前那些悲惨经历，她听得认真，也十分心疼我的遭遇。民间的那些趣事儿，她也听得开心。正说到去紫梧宫羞辱阮静怡的事，一个宫婢悄然进到殿内，走动间群身摇曳。太后娘娘，殿下，三皇子来请安了。奴婢瞧着来者不善。皇祖母神色未动，我挑了挑眉毛。我知道李长庆最爱护他这个妹妹，上辈子为了李长瑜没少给我使绊子。一个大男人不想想如何为民谋福利，与父皇尽快推行新政的实施，成天在宫内跟群女人打擂台，真是个蠢货。他满脸怒气，径直走到我面前，给了我一巴掌。你这个贱人，敢去母后宫里撒野，我倒是要替父皇还有大哥教训一下你这个不孝的妹妹。我硬生生吃下这一巴掌，看他如何砸烂自己的脚。放肆！老三，我看你这些年读的书学过的礼仪都进狗肚子里去了，连你妹妹都敢随意打骂，目无尊卑，真是不知所谓。皇祖母一把将我护在身后，在祖母面前都可如此无礼，若你妹妹今日不在慈安宫，只怕是凶多吉少。给你妹妹赔礼道歉。李长庆身形一顿，倔强地仰着头不肯低下。皇祖母，您恐是被这个接上来的女流哄骗了吧？只是随意的几句话就说自己是先皇后的女儿，您便相信了？甚至是父皇大哥，长瑜跟咱们生活了10几年，的的确确乃母后所出，您虽一向不喜于她，好歹是皇家公主，让这来路不明的人随意羞辱，您实在偏心。你这是在问责于哀家了。皇祖母的眼神冷得不像话。李长庆被这眼神镇住，悻悻地低下头颅，不敢再看。皇祖母，是长庆冒犯了。哀家看你敢得很，就连圣上也不敢不等传召就直闯进宫室内，你这混账竟然在哀家宫里打哀家的孙女。长元常年漂泊在外，居无定所，你不知疼惜，一而再再而三的出言不逊，还出手伤人。都是你的妹妹，你的心眼都偏到哪里去了？一番话下来，还想带上你老子跟太子。长元跟长觉乃一母同胞，哀家怎么没见着他去对李长瑜言语不妥？李嬷嬷，传哀家一旨，三皇子李长庆目无尊卑，不敬祖母，以下犯上。抄写300遍经书，并于10日后拿给哀家看。皇祖母，后日可是春搜。李长庆被对得脸色红胀，嘟囔着：“这等不孝子孙，去了也是丢你老子的脸。滚回你府上，这些日子也不必来请安了。若有不服，就让你老子前来跟哀家说。若再不服，即刻去往翻地就翻。”皇祖母挥手叫殿外侍卫将李长庆连拖带拽的请了出去。我的眼眶红红，没想到皇祖母竟会为了我这样说。祖母别气，当心自己的身子。我拍着老人家的背，连连安抚。皇祖母拉着我的手，几乎垂下泪来。你这孩子，在外吃了这么多苦头，
到皇祖母这里也只肯说些趣事，逗我这个老婆子开心。我若再不为你出头，只怕你在这宫里的日子不好过。皇祖母，都是过去事儿了，若是一直停留在过去的日子里，又怎么能把未来的日子过好呢？您说是不是？皇祖母点点头。我乖巧地笑了笑。春搜是我朝最看重的日子，你父皇那时将会当着宗亲、朝臣的面，宣布你与那探花郎裴寂的婚事。我的好孙女，祖母总算是能为你办件事。李长庆擅闯慈安宫的事，在祖母有意无意走漏风声下，还是被父皇知道了。他命人打了李长庆10个板子，又罚跪在慈安宫外3个时辰。听说阮静怡求情时还被骂得狗血淋头，说若不是他管教不严，怎会出此狂悖之徒。我在宫内光是听听乐开了花。李长瑜听闻我要嫁给裴寂的事，怕是彻夜难眠了。月离在车内给我打着扇，围场颇大，一时半刻还到不了。我斜靠在榻上，忍着困意，听他在我耳边絮叨，也不知二殿下使了什么法子，能让圣上许他来围猎，殿下可得小心些。我双眸微睁，管他什么法子，能让父皇准他出宫，就是他李长瑜的本事。吩咐你的事情都交代下去了吗？月离笑着回答，定不负殿下所托。风习暑日下，朗朗艳阳头。家眷都被安置在围场圈出的一片空地上，最中心是皇族所在。我才坐下不到半晌，就见着李长瑜被宫人簇拥着姗姗来迟。长姐安好，多日不见，长姐气色更好了些，想来是宫里养人。李长瑜的眼睛似小兔子般红红的，惹人怜爱。我懒得搭理他，端起面前的茶盏，自顾自地喝着。他见我不说话，接着说：春搜之日，文武状元皆会在此一较高下，乃我朝传统。这可是相看驸马的好机会，长姐也太不讲究。茶盏落桌，我定眼瞧着他，哦，是吗？我的亲事已有着落，就祝愿妹妹心想事成了。李长瑜虚伪的脸上，在听到亲事的一瞬间被撕开一道口子。那可是他从年少就喜欢的少年郎，被我横刀夺了去，怎会不恨呢？周围交头接耳之声渐起，我心知应是裴寂到了。远远的，我与那马上之人四目相对。他身姿懒散，高瘦的发髻就一只木簪固定，红衣黑马，颜色当真好。怪说不得能让李长瑜情根深重，接连2事都为他奋不顾身。皇祖母是最后到围场的，父皇一声令下，宗亲大臣之子皆策马扬鞭。清风徐徐，围猎即将接近尾声，王公子弟皆拿回自己的胜利品，缓缓归来。李长瑜正巧生跟身旁宫婢咬耳朵。不多一会儿，月离告知我，红英急匆匆地从太子哥哥帐内走出。我以身体不适为由，回到帐内，跟青梅互换衣衫，而我扮作青梅，一直在殿外候着。李长瑜果然派红英前来下药。看着阮静怡身旁的2个侍卫将假装昏睡的太子哥哥抬了进去，月离则是先一步去找到李嬷嬷、禀明皇祖母还有父皇。进帐后，一直隐身在哥哥周围的暗卫现身打晕了红营及侍卫。暗卫禀报，李长瑜帐内躺着裴寂。我没料到李长瑜竟然会给裴寂下药。暗卫顺手将裴寂捞了出来，一盆冷水浇上去，让他在帐外醒神。青梅扒光李长瑜的衣服，与李长瑜躺在一起。做完这一切，我们3人悄悄退出帐内，换好衣衫，静待事态严重起来。只怕今天家丑闻要人尽皆知了。皇祖母最先赶到，并下令将我的围帐里3层外3层围个水泄不通。李长庆和李长瑜跪在帐内，2人上半身只着里衣，榻下还有全裸的红营以及被打晕的2个侍卫。我换了一套衣衫，与哥哥一同前往。帐外裴寂的脸黑如锅底一般。拉开围帐的同时，哥哥立即转身出去。不管怎样，自己的亲弟妹同床共枕，身下还有宫婢侍卫伴随。传出去，天界的脸算是丢尽了。最绝的是，李长瑜醒来就抱着裴寂的腿说：“躺着的不应该是你吗？为何会是三哥？”父皇头疼的要命，像躲瘟一般先行一步，将他2人交由皇祖母全权处理。李长庆跪在中央，猛地抬头，杀人般的眼神看向我：“定是你这个贱人害我！是你身边的青梅跟我说，父皇传我去围场。”青梅立即跪下，
太后明察，奴婢早就被殿下送去太子殿下身旁，一早便随太子殿下先行出宫，何来时间去三殿下府内告知？随行太医从李长瑜帐内过来，禀告太后，在裴县令吃剩的茶水里发现了迷情药，只是剂量不多。李长瑜大惊，不是的，皇祖母不是我下的药，我是公主，不会使这下做法子。定是长姐，长姐冤枉我与裴郎。长姐她不喜我，她这是想毁我清誉啊，请皇祖母明察。我漠然地看向李长瑜，裴基本就与我有婚约，我做甚要下药与你俩？再说，裴季不是你邀请着去你帐内一叙的吗？妹妹，你有什么要紧的事需要邀请我的未婚夫婿去到你的帐内呢？跪着的青梅连连叩头，殿下恕罪，奴婢的母亲与弟弟皆在二殿下手中，对二殿下的话只能唯命是从。可二殿下要我下药与您跟太子殿下，殿下与我有恩，奴婢下辈子血草还都难以相报。奴婢抵死不从。这时三殿下进来，便将茶水喝了去，才酿成大祸。奴婢只求一死，愿太后及殿下能饶恕奴婢的家人，先将这宫婢打入大牢，等候发落。皇祖母转头看向李长瑜，冷声道：长瑜，我虽不喜你母后用龌龊手段夺得后位，可念你只是襁褓中的婴孩，我也有心教养于你。拗不过你母后每每去皇上处哭诉说幼子无母实在可怜，把你从我身边带走，不曾想竟也教出个心机深沉、喜欢爬床的蠢货，叫你闭门思过，你耐不住性子非要出来。如今传出兄妹苟合这等丑事，我断断容不下你兄妹二人。李长瑜还不死心，疯狂嘶吼着：母后呢？我要见母后！皇祖母气得不轻，真人将李长瑜与李长庆塞入两辆马车，分别去往不同的方向。我扶着他回到车舆上，吩咐李嬷嬷好生照顾。收尾的事交由太子哥哥，只是李长瑜想活命，哪里有这么好的事情？一出帐子，我便被裴季扯到僻静处。月离守在一旁，做出一副老母鸡护崽的样子。月离，我与裴县令有话要说，你去车上等。裴县令要与本宫说什么？裴季俯下身，勾起嘴角，我倒是小看你了，没想到当日抢先生饼子的小女孩，竟是当朝公主。你龇牙咧嘴与小儿抢食的样子，真是叫裴某久久无法忘怀。裴县令若是想叙旧，就请等到婚后，本宫传召你入公主府时。裴季仿佛听不见似的，殿下这是打算放过李长瑜？既往不咎太虚伪，我喜欢风水轮流转。我别有深意地看了他一眼，知道太多，我怕你夜不能寐。裴季假意抖了抖身子。3日后，我与哥哥将搜集到的阮家贪污、受贿、草菅人命、逼良为娼的所有罪证，以及李长瑜并非父皇亲生女的消息一并告知，并带了徐公公以及当年先皇后产女时的伊人等尽数找到，拿到了口供，人证物证俱在。阮静怡供认不讳。父皇震怒，当即卸了阮静怡的钗环，入殿面圣。阮静怡跪在殿中央，脸上的巴掌印尤为醒目。我进殿后，目光掠过她，径直走向父皇身旁。父皇负手立于仁孝礼仪4个字的牌匾之下。静怡，为何如此对我？夫妻10余载，朕哪里对你不住？阮静怡直勾勾地盯着我。夫妻，哈哈哈哈！圣上您何时当臣妾是妻？当年我与圣上已然成亲，圣上也未曾继承大统。魏完乃我闺中好友，惦记我有孕，入府来探望。我念他好意，留他在府内用膳，不曾想撞见了陛下。陛下对魏婉一见倾心，央求当时还不是太后的贵妃娘娘赐婚。臣妾甘居侧妃，将正室之位拱手让人，谁让那时臣妾的母家确实不如魏家。后来魏婉在圣上之后怀孕产子，臣妾的孩子还未出生便夭折。本该是皇长子的儿子早夭，魏婉的儿子实在好运，既是长子又是嫡子。臣妾实在是怨啊，可魏婉与我闺中交好，臣妾实在不忍心将怨气撒在他身上。直到臣妾1日在小花园游玩之时，听到了魏婉母亲与侍女说的话，他们魏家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将女儿当成投靠新主子的物件。我被哥哥送进了王府，魏婉也被魏家送了进来。同为女子，我虽并未为难于她，
但是他这样一个心高气傲，本该与心爱之人共结良缘，被你横刀夺爱。阮静怡站起身，恶狠狠地指向皇上。父皇惊愕道：我不知道，当时婉儿已有婚约。你当然不知道了，你这个色令智昏的小人，当皇子之时就诓骗于我，而后看上魏婉又强行赐婚。魏婉在家中绝食以表心意，却被魏府上下人等轮番劝说，以家族利益为重。你以为她如何会早产，又如何会难产？因为魏婉她早已心存死志，她不想生下李长元，这样又与你多了一份羁绊。她这一生为家族活着，为太子活着，从来没为自己活着。阮静怡话锋一转，李长元你才该好好谢我，不是我拦下他一直为自己诛杀，你根本活不到出生。你以为眉心那一点诛杀痣是恩赐吗？不，是你娘想打掉你的象征。我让徐公公将你送出去，还给了他一大笔银子，将你好好抚育成人。这无耻小人，贪婪无度，竟然用你一直要挟于我。魏婉，你看看，这就是皇权。他最后看了一眼父皇，带着点决绝。长于是谁的孩子，你永远别想知道。皇权之下，谁又比谁干净呢？话毕，一头撞向柱子。我垂着头，一言不发。可笑！我原以为自己是父皇与母后恩爱的象征，没想到这些都只是我单方面的臆想罢了。我自出生以来就没有见过的母亲，原来是最想杀死我的人。我以为阮静怡上辈子处处针对我，是厌恶我，厌恶哥哥，厌恶母后。原来她只是平等的怨恨每一个身在皇家的人。我的复仇究竟有何意义？从正殿出来，我带着月离急匆匆地去往李长瑜所在的宫室。从围猎归来，他便被皇祖母囚禁于皇城最偏僻的住所。他正在殿内疯狂地咒骂我，见我进殿，伸手抓我的胳膊，甚至想咬我。只是他15年来的养尊处优，如何与我这市井长大的人相比？我没费什么力气，就将他撇在一边，月离架住他，不让他近身于我。李长瑜疯狂地挣扎。李长元，你想干什么？皇祖母只是将我暂时关禁闭，我还是公主，你是看我笑话的吗？我母后迟早收拾你，叫你的人松开我。李长元，我杀了你。我的表情更加冷淡。你母后死了，一头撞在正殿的柱子上。父皇废了你母亲的后位，你也不再是公主。我盯着李长瑜的眼睛，一字一句说，你是阮静怡跟他哥媾和生下的野种。我掐住他的下巴，你知道青梅为何背叛你吗？他心悦我的哥哥，自然不会让他中了你的计谋。原本那天你是想让我与李长觉躺在那床上的吧，毁了我，顺道毁了太子。但是青梅一早就将你的计划告知我，家人是他的底线，你数次威胁他，做也是死，不做也是死，不如投奔我。还有你的三哥，那也是个蠢货，我上辈子怎么就没看出来呢？你兄妹二人与阮丞相这么相似，混淆皇室血脉，李长庆活不长了，不久圣旨就会到藩地。李长瑜听到此处，精神已经开始不正常了，他捂住自己的脑袋，嘴里喃喃道，不可能，舅舅怎会是我的父亲？你骗我，你骗我！我是公主，身份贵重，我才不是野种。我不是。李长瑜疯了，如同夏日被风吹落的落叶，无声无息。可我怎么还是开心不起来？归宁时，我单独觐见父皇，希望他降我为郡主，不再外设公主府。父皇长叹一声，准了我的请求。哥哥携着已然大了肚子的青梅，在我启程前来探望我，因在京中无公主府，我就不能常留于帝都，须跟裴寂一同赴任。皇祖母以为我是为着裴寂的前程着想，我摇摇头，并且再三嘱咐李嬷嬷照料好皇祖母。裴寂骑马撩开我的帘子，长元，此去路途遥远，为夫怕夫人想家的紧。我笑得假，天高云淡任我飞，裴县令怕是忘了我与你的约定了。裴寂眼中烟波潋滟，极度魅惑，向我咬着耳朵，不就是假夫妻吗？日子且长着呢。夫人可别被为夫勾走了魂。我一开视线，余光发现他还在看我，没好气地笑出了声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